短暂逃离了生活1个星期后，终于回到我的安心小家，浑身的疲惫都随着家的松弛而消散。结果打开冰箱的刹那，酸涩的气息扑面而来。临走前特意留下的蓝莓捏成深紫色皱团，牛果切开的剖面爬满褐纹，连密封盒里的鸡胸肉都泛着可疑的灰白。正当我对着变质食材叹气时，手机适时震动，是闺蜜发来的618小众宝藏单品榜单截图。海信500V5的爆卖数据旁，2024真空保鲜销量像颗小太阳一样，忽然照亮了我心底的褶皱。而且自从把海信500V5真空冰箱搬回家，我才知道啊，原来好的冰箱真的能成为生活的时光守门员。秘密呢，就藏在这个真空魔方盒里，不仅为食物打造低压低氧的真空保鲜环境，而且还能锁住食材本身的新鲜，同时营养也不会流失。像我就经常用它来保存牛排，出差前放好，回家后拿出来烹饪，依旧是色香味俱全。另外，特别是腌制食材，有了真空低温科技的加成，腌制速度像开了倍速，不到1小时就能入味，根本不用对着计时器发愁到底腌够了没有。更妙的是，现在打开冰箱，再也不是扑面而来的混杂气味，而是梨子的清甜、柠檬的果酸各自分明。它还搭载了 SPA 加梨子主动除菌净味，短短15分钟就能急速还原食物的本真香气。重点是空间利用率还能提升1半，就很适合我这种收纳控。如果你更喜欢冷冻区的灵活分区设计，它的 CP 款海信500V5真空10字款也能给你不一样的体验。另外，实力在线的同时，颜值也是没话说，纯平全嵌的设计，加上60厘米的超薄机身，让它彻底告别传统旧冰箱的笨重感，而且还支持底部散热，打扫起来呢就更方便。再搭配上全动态双轴变轨铰链，让每次开门的瞬间都像一场视觉仪式，直接让108度的广角一览无余。别看它优雅的法式外观就以为容量小，其实整整500升的超大空间，平时一家3口2周的食材都能够轻松囤下。现在每周去海鲜市场，即使买了对温度要求很高的虾，也不用担心-31度急冻冰鲜，可以随时随地的锁住鲜甜，更有12年的质保服务，像个隐形的保鲜盾，默默守护着每一个日常。如今站在焕然一新的冰箱前，我忽然明白，当同等价位的传统冰箱还在纠结除菌或平嵌2选1时，海信500V5已经实现了除菌、平嵌、真空3重王炸配置，重新定义了储鲜的高端标准。除此之外，海信作为2025世俱杯官方合作伙伴，还给消费者准备了一系列的惊喜大礼包，直接让科技不再是冰冷的参数，而是让每个平凡日子都能够尝到新鲜滋味的魔法。